在福宝那温馨而特别的生日之际，那份源自韩国粉丝们跨越国界、跨越千山万水的深情厚谊，如同温暖的阳光穿透云层，照亮了他的小世界。每一滴激动的泪水，都是心灵深处最真挚情感的流淌。他们不仅仅是欣慰，更是对福宝幸福生活的无限祝福与牵挂。粉丝们亲眼目睹了福宝生活的乐园，那里山清水秀，空气清新的如同天然的氧吧，让每一次呼吸都变得格外纯净与惬意。看着福宝在奶爸的细心照料下茁壮成长，那份不言而喻的父爱如同春雨般润物细无声。而福宝餐桌上的美食琳琅满目，每一口都是对他健康成长的细心呵护。在欢声笑语中，福宝尽情奔跑嬉戏，那份无忧无虑的快乐深深感染了在场的每一个人。虽然离别总是难免带有一丝伤感，但正如他们所言，今日的离别是为了未来更加美好的重逢。在期待中，这份跨越国界的爱将化作永恒的记忆，温暖着福宝与每一位粉丝的心田。